第一步，将 PCB 板放置在平台上固定。第二步，选择拆焊模式，点击开始。机器作业中。第三步，进行全自动视觉对位。第四步 ，BGA 开始加热。加热中。第五步，拆除 BGA。第六步 ，BGA 放到材料暂放区。第七步，将除锡头自动对位除锡。除锡中。除锡完成。除锡后效果图。第八步 ，OK 材料放置拆焊区域。第九步，自动选择贴装模式，点击开始按钮。第10步，自动吸取 BGA 材料。第11步，自动 Dipping Flux。第12步 ，BGA 自动识别校准。第13步 ，BGA 自动对位焊接。焊接中。焊接完成。